嗨，大家好，我是非常周秦的。最近啊，总是有朋友问我啊，秦的，我最近发现自己的大便发红，或者就是有人直接就说我这大便上有血，也就是擦这个大便的时候发现手指上有这个血，这个情况是不是就是一肠癌或者肠息肉呀？如何就是说去区分一下这个便血到底是什么情况引起的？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就给大家谈一下这个问题。那么首先要说的是，您在谈这个大便是不是有便血之前呢，咱们先搞清楚这个大便是不是真的出血了。我最近呢就见过一个哥们儿，就是说经常问我这个问题啊，他呢就是说最近发现自己大便发红啊，然后呢特别的害怕，去测了好几次，就是大便潜血，而且没啥事，而且呢这个肛门指检也做了也没啥事，因为种种原因没能去做肠镜，但是还是特别害怕特别恐慌这个事，然后呢就是说纠结了很久很久，然后我说有一天我说呀，你真不放心的话，我觉得你那个没事，你真我而且我看那个东西呢确实不是一便血，你真不放心的话，你就把你大便自己抠开看一看，那里面是不是就是这个便血，虽然比较恶心一点，这哥们儿终于下定决心把这个大便抠开了，发现了自己的这个不是便血，是什么呢，是胡萝卜还有一些就是西红柿的就是煤气化粉的皮儿，在这个大便里上面若隐若现的。打那之后啊，特别放松，特别的就是这个对这个事儿特别的就是直接就不再考虑这事儿了。好像最近把那个肠镜也做了，确实也没啥事儿，给自己愣是吓了很久很久。那么可能这哥们儿现在也在看这视频。那么首先就是这个问题，你先搞清楚自己是不是真的一便血啊，别是大便里面就是说你最近吃了一些东西啊，引起大便发红啊，或者就是说你直接是这个食物残渣啊，这个东西啊在大便上面附着的，你把这玩意儿当便血，那晕不晕呀？啊，这点先搞清楚是不是便血啊。那么下面就谈一下啊，如果真的是便血了啊，那么这些情况哪种情况和癌症或者就是说肠息肉关系最密切？那么首先要说的是，便血这个情况呢，大致上分上四种。第一种啊，就是手指上有血，就是你擦大便的时候，就是你那个手指上，擦出来这个有血液这个情况。那么第二种呢，就是说这个滴血，或者就是说粪便表面上附着的有血液这种情况。那么第三种情况就是这个喷血啊，就是大便有人啊，直接就是大便特别急，而且就是说便出来全是血这种情况。那么第三种第四种呢，就是这个混合性便血。那么首先谈一下第一种吧，就是这个手指上你擦完就是大便完了，大便上也没血，拿这个卫生纸这样一擦，纸巾上有血，这种情况我见过很多人问这个问题。那么首先要说的是，这种情况大部分情况下是没事的。你想一下，你这擦大便的时候你能擦到肠子里面吗？擦不到的。如果是肠里面真的有出血的话，你的大便上不可能没血，你擦出来有血。那么首先你得先反思一下，你是不是擦大便用力气特大了。就是我之前见过一个哥们特别讲究啊，特别就是说啊，每次都怕自己擦不干净，拿湿巾擦好几次，还就是又拿那个纸巾用了力气擦好几次。然后我说他问我，哎，我说这上面有血啊，什么情况？我说你是不是擦大便特别用力？哎，你怎么知道了？我说你一看你就是把皮儿给擦破了，你肛门疼不疼呀？他说确实挺疼的。我说你得搞清楚是不是你用力气太大了，或者就是这纸特别硬，把这个肛门给就是说擦出来，黏膜给就是肛门黏膜或者周围皮肤给擦烂了，导致这种出血。就我刚才说啊，你首先得搞清楚，你这擦大便的时候不可能说擦到这个肠里面啊，你擦的就是周围的这个肛门周围的这些黏膜，或者就是肛门周围的这个皮肤。一般来说，这种出血啊都是这个肛门周围导致的啊。你真不放心，你也别嫌恶心，你自己拿手啊摸一摸肛门周围有没有就是一个隆起啊什么这些东西，或者真不放心的话，把手指伸进肛门里面，就是做一个肛门指检。你要是真没摸到东西，或者你摸了完之后，这手指上也没血液啊，你就别担心这事儿了啊，可能就是真的你的肛门周围就是说你太讲究了，有时候不要就是纠结擦的干净不干净，擦那么大力气把肛门给擦破了，自己受罪不说，还给自己吓得不行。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这个滴血，或者就是说粪便表面上有血这个情况。那么首先说的是粪便表面上有血或者滴血这个情况，大部分情况下它和肠癌也没多大关系一般来说是两种情况导致的。第一呢就是这个痔疮，第二呢就是这个肛裂这两种情况呢，它其实呢导致的这种出血都是会就是说体现在这个粪便表面上会有层血液的，是这样子的。因为你其实可以想一下，就是拿这个橡皮泥又回来了拿这个橡皮泥了，你想一下这个大便通过肛门排出来的时候，那么你想一下，它表面能蹭上一层血的话，那么这个出血点肯定是在你肛门周围的。那么最常见两种原因就是这个痔疮和肛裂，而且这两种情况是最容易引起滴血的这个情况的当然了，这两种情况它这个症状也是不一样的这个痔疮相对来说滴血的这个情况比较多一点，就是你大便完了你擦大便的时候手指上有血，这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呢，就是你大便完之后有人会看到你血液就啪啪滴到那个马桶里，或者直接滴到大便上面，这种情况和痔疮关系比较大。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这个肛裂，肛裂这个情况呢，它相对来说有滴血也是有可能的，这个粪便表面上有血也是有可能的，但是它更加明显的一个症状就是大便之后
后，肛门就是说周围感觉特别疼，这是因为这个粪便通过肛门之后呢，把这个肛门给撑了一下，然后你知道这个肛裂嘛，肛门周围你想想那神经多敏感，它给撑破了之后它肯定会疼的啊。那么这个情况就是肛裂所导致的。当然了，也有一些其他情况啊，有人有肠炎啊，或者就是说有人这个直肠周围就是说有的这个黏膜就是被撑破了，有人这个大便特别硬，大便头干结头嘛，特别硬，蹭那个蹭到这边蹭到了。当然，或者又有的人有这个一些就是肠息肉了，或者甚至真的有一些可能有一些癌症，但是极少啊，也会导致这种情况，但是极少啊。这个情况就是说，你知道就行了。一般滴血或者有大便表面上有一层血液的话，它一般来说和肠癌关系没那么大。而且这种情况也是，你不放心的话，自己摸一摸呀，你这么摸到一些肿块了，摸到息肉了。那其实也是算一种早发现啊，当然大部分情况下是没事的，尤其你疼的话啊，问题就更不大了。那么第三种情况就是这个喷血的情况。那喷血这个情况，它肯定不会说你想一下，它血液直接喷出来了，或者有人直接这个大便它拉出来就是血，这种情况它肯定不是单纯的就是一个出血了。一般来说都会伴有一些比较急性的一些症状啊，腹痛啦，或者其他有一些肠痉挛的这些疼痛。一般来说这种情况都是比较急一点的病啊，比如说这个血管瘤，或者比如说就是说一些人的肠子里面这个血管的一些破裂啊，或者就是一些这个肠系管的血栓，或者急性出血坏死性的这种肠炎啊等等这些情况所导致。一般来说它肯定不仅仅只是一个便血，而且出血量比较大。你想想这么大的一出血量，直接上厕所直接拉出来全是血，这情况还不往医院还能干嘛？而且这种情况一般来说和肠癌关系也没那么大，这就一带而过了。那么第四种情况其实和肠癌的关系相对来说比较密切一点，就是这种混合性的这种出血啊。那么这种情况一般来说就是说这个大便它里面就是说掺杂的有血液的这种情况啊。当然了，它这种情况也不仅仅只有肠癌或者肠息肉这种情况导致了，一些就是说炎症啊，当然了，就是说这个普通的这种直肠炎或者结肠炎有可能导致这种情况啊，就是有人吃东西没吃卫生，导致肠道的急性的一个感染，导致有可能也会出现脓血便这种情况。那么当然还有些人就是说那种炎性肠病，比如说这个溃疡性结肠炎比较多见，或者就是克罗恩病啊。那么当然这些情况脓血便一般来说都多见于这些炎性肠病或者炎症这些原因导致的。那么当然了，就是说和普通的肠炎也有关系，就是说这个粪便和血液混合在一块儿的。那么当然除了这些情况以外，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和肠癌肠息肉的关系。那么一般来说肠癌肠息肉它这种出血尤其是就是说偏向于肠道里面深点的地方这种出血了。你想一下，这个粪便在肠道里面就是说和这个血液就是混合之后，那么这个血液它肯定不会是在表面上的，越靠里面它越不在表面上。一般来说都是这种大便掺杂的这种血液这种情况存在的。而且就是说一旦出现这种情况，你也就是说需要进行一个鉴别的啊，当然也是需要和痔疮了或者肛裂这些情况进行一个鉴别的混合性出血，尤其是就是说肛门口的这种情况出血，就是直肠癌和这个痔疮和肛裂进行鉴别，应该怎样鉴别呢？大致上可以从三个方面进行一个鉴别。第一呢，就是说便血的这个颜色的这个鉴别。一般来说就是说癌症所导致这种出血的颜色一般来说呈现一种暗红色的，属于这种坏死性的这个出血，而且颜色也是比较污浊的。你想一下，它这个咱们看到了，一般来说看到这种癌症，你们可能没就是说不是医生，你也没做肠镜，你没看过。因为我们看到这种癌症一般来说它都是表面有一些就是坏死啊，或者就是说附着的这种脓胎白，就是说或者白胎这些情况，一般来说就是比较脏一点的，所以它的出血一般来说就是说污浊颜色的这种出血。但是呢，就是说痔疮或者就是肛裂，或者一些良性肿物，或者就是一些就是补一些息肉的这种出血吧，比较大的一些息肉的出血，它一般来说颜色偏向于一个暗红鲜红色的啊，或者就是说一般来说就是说特别是这个肛裂导致这种出血，它就我刚才说的伴有一个肛门的剧烈的这种疼痛，而这个癌症的出血一般来说它不会伴有这个疼痛的这个情况。那么第二个情况就是这个症状。一般来说肠癌就是尤其直肠癌导致的这个疼痛，它一般来说属于一个下坠的那种疼痛，就是感觉坠得慌，坠的肛门周围都是疼的那种感觉。但是痔疮一般来说它是没有这个下坠痛的肛裂的话一般就是肛门周围肛门口这片的这种疼痛。那么第三种情况就是说，如果你还是担心这个东西，还是我那句话，直肠癌如何和痔疮还有这个肛裂进行一个鉴别。一般来说就是说我们进行自己可以就是说做一个肛门指检，把这个手指伸进这个肛门里面，就是说进行一番摸索。如果要是有息肉的话你可以摸到一个就是说隆起的一个块状东西，如果要是癌症的话，你可能就会摸到一个就是说一个隆起，但是而且比较硬的一个隆起，它一般中间是呈现一个凹陷的大致上就是这个情况。大致上来说，你把这个手指伸进去之后，你可以就是说癌症它一般呈现一个这个样子呀，尤其是肠癌，你可以从这儿看到一个环滴状的，就是中间滴
边上高一圈这个样子，就和一个怎么说小碗一种，小碗状的这个东西。一般说你手指伸进去之后，你可以就明显摸到，哎，周围这么高，中间是一个凹陷的这种情况。一般这种情况确实就不好了，可能癌症的可能性就非常大了。而且退出来之后，指尖一般是带有血液的，因为我再说一遍，癌症的这个质地是比较脆的，你可以想一下，癌症长得比较快。啊，血液你长得快，肯定有巨量的血液去供应的，而且因为它长得快，它这包膜相对来说不完整，非常脆，非常容易出血，一碰就出血，这就是癌症的这种特点。所以说就是你一般退出来癌症的那种出血，表面是会有，就是说你手指上会沾有血液的，但是你相对来说就是说息肉或息肉这种出血的，但息肉这种情况你摸一摸它，一般来说它也不会出血。这就是一个息肉和癌症，你进行一个指检的时候，可以就这样进行一个鉴别。当然了，如果不长东西的话，一般来说也不会有，除非你这个肠炎特别严重，肠子肿的比较厉害的话，你可能能摸点血出来。但那种情况完全不一样，你摸不到肿块的啊，那扯有点远了啊。基本上来说就是这样进行一个鉴别。首先就是那个颜色污浊的，是癌症的概率就比较大了。那么当然了，最后还需要补充一点，就是说这个便血这个东西呢，并不是说我们肉眼看到发红这种情况才是一个便血。便血这个东西，它广义上来说还包含黑便，就是柏油样便，就是上消道的出血。一般来说，食管、胃或者就口腔的这种血液呢，你一般通过这个和胃酸结合，经过这个小肠的一系列的吸收，因为这个血红蛋白嘛，血液里面的血红蛋白和里面的这个铁和肠道里面的这个硫化物相结合，形成一个硫化铁。所以说这种大便一般排出到达肛门排出体外的时候，呈现一个柏油样的这个样子颜色，呈现一个就是柏油样便，这也就是咱们俗话说那个黑便。但是记住，黑便特点不是黑，而是就是说油光发亮的那种颜色，就是说这个大便上面跟抹了一层油似的，就和那柏油路那种，你们看铺路那样的，那路上那种柏油那种颜色，就沥青那种颜色，黑亮黑亮那种颜色。不是说咱们的大便只要发黑啊，那肯定就是黑便，不是那样子的。因为你想一下，其实正常情况下，我们的大便它呈现有时候也会呈现一个深棕色的啊，深棕色、深褐色的这种颜色。那么这种颜色，你有时候猛一看过去，确实发黑啊。但是你想一下，那粪便它其实越宿便，时间就是说越长那个大便呢，它越容易黑。为什么呢？你想一下，那大便在外面排放之后，在外面你想一下，咱不说人嘛，就是狗拉那种大便，或者你马桶没冲干净，那大便时间长了，是不是就颜色会深一点？这就是因为粪便里面这些物质呢，它和这个空气进行氧化之后，会呈现就是颜色，时间越久会呈现颜色越深这个样子啊。所以说颜色深的大便先别纠结，它和这个黑便关系没那么大。记住，颜色黝黑发亮的这种，它才是一个黑便，而且这种黑便也不一定肯定是就是说一些癌症所导致的啊。有的人这个流鼻血把那鼻血吞下去了啊，有的人呢就是说这个口腔出血，把口腔这个出血可能吞下去。我见过最搞笑的就是之前也说过啊，有一个女生嘛，吃了鸭血粉丝汤啊，这个大便发黑来医院了啊。她一问她吃什么，她说她忘了自己吃什么，吃这个鸭血粉丝汤连吃了好几天，然后大便发黑，检查了一圈大便潜血也是有问题的啊，但是检查一圈没查出来问题，后来才想起来自己吃了这个鸭血粉丝汤，记住吃动物内脏或者动物的血液制品也有可能导致这个情况。也就是说白了，就我们人体如果要是说胃里面有不管是出血或者你吞下去的这个血液超过50毫升的话，一般来说它是有可能引起黑便这个情况存在的啊，记住这个情况就行了啊。你出现黑便也先别着急，你先反应一下最近是不是吃什么东西了啊。当然还有一些就是说一些药物啊，比如说那个 B 剂，就是咱们杀幽门杆菌用的那个胃黏膜保护剂 B 剂，也有可能导致大便发黑，一些药物也容易导致这个情况。你先排查一下最近是不是吃什么东西了，别看大便发黑也紧张啊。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就说那么多了，记住就是说大便就算有便血，它里面是癌症的原因只占很少的一部分，很少的一部分，先别担心这个问题。但是话又说回来了，一旦有出血，这代表你人体作为一个完整性，就是人体整个胃肠道里面有一层这个黏膜嘛，这个黏膜被破坏了，导致血液流出体外了，那么这也代表你人体的一个完整性被出现了一个破坏的情况。所以我们总得搞清楚什么原因呢吃东西又拉伤了，或者就是说痔疮了，或者一些肛裂这些原因导致这种出血，我们得搞清楚呀没事当然最好了，有事及时的处理，不要把一些小病弄磨成一个大病例如说有些人他可能就是一个普通的炎症长期的不治疗导致这个炎症反复的发作最终有时刺激出来一些就是说非典型增生等等一些病变，这些情况这就不是一件好事了。所以说有病一旦出血，这代表了一个比较危险的信号，代表了一个人体对你发出的一个警示，那么这时候一定要引起重视，而不是说拖着不去看病觉得没啥事这两天不出来没啥事，该去看还是一定要去看的，该做检查的时候也一定要做检查，别就是说讳疾忌医就是说把这个一个就是说很早期的或者一些普通的就是炎症性的出血愣是磨到最后没办法处理的这个地步。
啊，所以说总之来说，不管什么原因出血，不管是不是黑便或者大便里面这有血液这种情况，咱们该去医院检查的时候一定要去医院检查。那么这个视频就说这么多了，谢谢大家观看，再见。